好，告诉我姐姐什么问题？老鼠咳嗽。我看到天上一个黑乎乎的，好像它那个前侧啊，它在是往前飞的时候，钳子好像勾下来似的啊。像飞机一样。那就是那个勾下来的前侧啊，它勾下来的，然后再往前飞啊，再往前飞的时候，这个勾下来的，往前飞的时候，为什么会有个勾呢？勾下来的时候，那个这个勾下来的个动作啊，那个好像产生的气流比较大，不像那个船形呐、如果一个船的形状这样尖的话，影响气流小一点。它为什么直直的勾我就不知道啊，就垂着勾下来，然后就像推土机啊，这样往前的时候，好像那个震动面挺广的啊，那个风啊，好像喉咙里痒痒的这个，主要就是喉咙痒，那个推出来的，推出来了啊。你说我看到你了啊？我看到你。你这个智能飞行物前方是一个往下凹的。这个智能飞行物的前方是一个往下凹的。你这么一说，他确认你看到了啊，他确认你看到了，本来就提醒你的，确认你看到了，他就把那个剩下来那块就去掉了，那就去掉了，往下走，就那块没了。那块没了就平稳了啊，他就提醒你，问你看到没有啊？你说我看到了啊，我看到了。我看到了啊，他一个特征性东西一说以后，他知道你关着他没有在休息啊，看到了啊，他就信息就移走了啊。好，谢谢老师。